1949年啊，10月1日，咱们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，啊，一个纪念酒，纪念酒。好嘞，今天到太原参观一下和平藏酒博物馆，里面收藏的都是山西的汾酒。这是一个叫孙和平的老板个人搞的汾酒收藏博物馆啊，我之前来过，非常壮观。今天是和几个本地生活博主一起来的，这个是香菜啊，打个招呼 ，Hello， 严姐，两姐妹啊，好，这边也是本地太原本地一个博主，三界兄 ，Hello， 哎，啊又拍照，好，这是一楼的一个环境。最近黑悟空神话游戏火了，带火了山西，也带火了山西的汾酒。孙总搞了一个1000瓶老白汾酒的赠送活动，就在我面前，也就是开盲盒，如果你抽中，那么这一瓶老白汾酒你就可以免费带回家。这一瓶门市价我问了，是在398，叫文旅老白汾酒。打开后就是这样的包装，上面有一个吊签，如果这个吊签是悬空寺或者关公像或者应仙木塔，那么这瓶酒就可以免费带走。那如果没抽到呢？没抽到的，我们可以说是啊，活动价拿走一瓶啊，完了再赠送一瓶老陈醋。对对对，好，啊，就这个醋哈。对，来，一人拿一瓶。醋也好，那你拍它，你拍它。这个醋，嗯，不对外销售。啊，哦，不对外销售。对，这是也是收藏的，收藏的啊，真正的老陈醋，7年，七年了，今年也就呀，快半年了啊，哦，快八年了，嗯。这瓶酒我要重点说一下啊，是当时孙总花了308万，然后拍卖回来的，2019年头锅原浆汾酒，还有相关的证书。好，现在我们去负一层，孙总个人的一个酒窖。我现在来到了负一层的酒窖，这里一般不对外开放啊，里面都是孙总个人收藏的很多老酒，据我了解，而且还只是一小部分。这后面啊有一个简单的介绍。走，先去带大家逛一圈。好多酒啊，之前来逛过啊，我之前的视频都有。这里面有接近300平米。老汾酒闻香体验区，鼻子凑到这边，鼻子闻到这边哈。对，看这个下面这个香味，好香啊哈。对，它是不同的老酒。对，不同的酒。好的，好的，可以。这是二楼的一个场景，相当壮观啊！啊，看牧童牛汾酒，老酒，各个年代的汾酒，送的。80年代的、90年代的，还有一些定制的啊，定制的啊，哦，好的，就是那这边这个区域，青花瓷啊，发展历史。上次好像孙总说叫步步高升，对啊，这也属于二楼区域。我眼前这些汾酒是各个年的重大事件的纪念酒，这是三楼的一个场景。大哥，三楼放的也是汾酒。对，也是汾酒，是比较具有代表性，像那个你看飞天的啊，飞天，哦，那种马，飞天，飞天的对啊，哦，好，还有咱们的马车，司马车，这个吗？对，这都是代表性的汾酒。哎呀，一看就特别好啊，随便看。啊，那边还有，嗯，
了解山西汾酒的文化还有渊源历史，就可以来咱们和平长酒博物馆。对，好的，位置就在太原晋源区新晋祠路的晋源里对面。晋源里对面啊，好嘞，从前面啊，前面是贾家庄街入口处，贾家庄街新晋祠路丁字口啊，就到了，到了，好了，大哥走了啊，好，慢走啊，好嘞，谢谢介绍，慢走慢走。